税务是我们的行家，除非你想交双倍哦，我不想交了。我们的小王国怎么样了？现在一切正常，浪漫一下。我想，我们已经准备好要北北了，你怎么看？你知道吗？我同意，我们准备好了，晚上7点后我们来我们家见我啊！好嘞，照顾好自己，亲爱的。我们准备好要北北了，北北。嗨，这事闹的，要北北了。韩11没出生是吧？哎呀，你直接就说韩氏呗，是不是？韩氏没出生不就完了？还韩11那么委婉，哎呀，韩11秋天能出生吗？这游戏还有土匪吗？他们仨是土匪吗？那不会趁我不在家欺负我媳妇儿韩氏吧？韩11不会被欺负吧？我赶紧回家看看，要不把土匪灭了怎么样？我可以把他们仨灭了，我觉得我行。哎呀，今天这游戏差不多到这儿了，玩一会儿那个什么吧，漫威对决吧。等漫威对决的小伙伴都等急了，刚才是吧？都等急了。明天再搞韩式的事儿。人怎么那么脏啊？太脏！已经取好的名字，你就是哪一天出生也不能变，知道吗？朋友们，别太脏了啊！说换就换。The next day， 我都想好了，找一个 D 开头的，取名为戴氏，就要当矿工，每天就在矿上不回来。中世纪就让他住矿里，我给他在矿旁边搭一小盆，让他天天不锻炼。哼 ，P 开头的，你们说 P 开头的该干什么？在家织布怎么样？平时也干的都是糙活累活，这一世就让他好好休息一下吧。你们对他真好，就让他捕鱼。我以为蒲熠星得在家织布呢。捕鱼那种脏活累活是蒲熠星该干的事儿吗？小怂适合织布吗？小怂在你们心中是这种形象吗？他自己知道吗？他适合在村里织布、做饭，他自己知道吗？你们这么对他，他同意了吗？我歪哥肯定同意，我歪哥不错了，对不对？我歪哥有个矿下不错了，就搁过去吃都吃不饱，能吃成他现在这样吗？室友们，必不能啊！他有个矿下不错了，种山茶树吗？好家伙呀！行吧，那涛涛做点什么合适？你们觉得？这都你们说的啊，跟主播可没关系。主播就不是普通网友的，只有这个戴氏我能随便说，这不会跟我生气。那普通网友到时候生气怎么办啊？都是你们说的啊，追究主播责任了倒是。涛涛真会做饭吗？我不信。涛涛直播展示过他的做饭技艺吗？我少将好歹展示过吧，我短视频展示过吧，对不对？涛涛展示过吗？我人送外号虎牙谢霆锋，你们不知道吗？好吧，做菜别有一番风味啊，知道吗？我别有一番风味啊。直播过呀，可以啊，那可以啊。那涛涛算是3080跟我一起能做饭的唯2选手了吧？火树有生活经验，那必须的。火树毕竟跟酱一样，从小是在漫画店站着看漫画书，没钱买书长大的，我们都是贫苦家庭长大的，对不对？火老师那肯定没问题，没问题。那我们都是一起站在漫画店看漫画长大的，没毛病啊，知道吗？
哦，捕鱼小屋，我可以安排别人在家捕鱼了。我再招一个新人回来吧，室友们。然后我招一个新人 P 开头的，你们知道他该干嘛了吧？啊，他必是我们这个村的捕鱼达人啊！招个 P 开头的新人，想想办法。有没有 DE 开头的 ？Dable， 怎么样 ？Dable， 怎么样？这个名字怎么样 ？DALEBOR Dable。这样吧，我们开个投票吧，好吧？以水友们的来决定啊，开个投票，这个互动投票，长子取名什么好呢？弹幕设置，投票时长60秒，弹幕发送 DALEBOR 第一个备选，第二个备选啊，第二个备选别着急啊，别着急啊 ，Pamping， 第三个备选 ，Pamping 第二个啊。游戏太好玩了，这游戏我爱它。Tato 大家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来进行投票啊，60秒时间，千万别打错了啊！1、2、3打1、2、3就行了。1是 Dable， 2是 Pepe， 3是 Tato。恭喜 Dable 获得了室友们起的长子名称，好吧，恭喜 Dable， 真好玩的游戏。哎呀，室友们，我喜欢玩，选择儿子的名字就叫 Dable 了。让我看看小 Dable 呢？哦，抱着呢，让我看看啊 ，Dable， 嘿，你好，让爸爸看看。哎呦，让我仔细走过来瞧瞧。哎呀。亏待谁也不能让 Dable 吃不上好吃的肉，朋友们，今天必打猎，多大的雪，酱也要把猎给打上。闺女就叫 Teta， 行，你们说了算，你们投票啊。哦，万一有名字叫 Stephen 呢，是吧？万一有名字 E 开头的叫 Even 呢？哎呀，这不好吧？我们玩谐音梗就可以了，不要搞那些人身攻击什么的，让我的哥哥弟弟们听见了多不开心啊！不能这样，可不兴这个呀，水友们不兴这个啊，不兴。哎，你们能不能喊人家 Dable， 别瞎打字。到时候让人家带宝的粉丝看见了，怎么想咱们主播呀？和直播间的水友们，喊人家英文名字 Dable， 好不好 ？Dable， 那到时候弄误会了，这对不对 ？DALEBOR 啊 ，DALE， 关键是不能亏着 Dable 啊，水友们，不能亏着 Dable 啊，这个冬还是得过得去啊。那嗷嗷 Dable 啊，那个嗷嗷的呀 ，Dable 可能根本不知道自己就在别的直播间变成这样了，感觉下一个10月1号可能都没我什么事儿了。这样让 Dable 知道，嗨，这可不行乱说呀，水友们，下一个对吧，都没我什么事儿了。